这是什么儿子啊？红的亮。来，那你跟他说。来，王楚云，这是什么？馒头。大点声。芒果。大点声。芒果。芒果啊，芒果。这个呢？心脏。真棒。这个呢？这个呢，儿子？这是什么？黑龙江。真棒。这个呢，这个哪儿的？王楚玉，哎，看妈妈，妈妈。哎，快点儿，你爸爸一会儿要那个要坐车走了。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你告诉爸爸，爸爸不认识，你教教爸爸儿子。告诉爸爸儿子，告诉爸爸，王楚玉，这个呢？快点告诉爸爸是什么？这是哪？在哪里呀？妈妈拿着呢，这儿了。这个妈妈拿这个，啊，明天见。这个，快点说儿子，说完了咱俩去整东西去，快。弄机器人等了。会儿，你啥都整对了，妈整。你儿现在有点赖了，来，这个王楚玉，哎，你看妈妈，没有。要不我不拼了，我都拿球不拼了，我再去备课去了。玩儿，快说，说完了再玩儿，这就玩儿。妈妈先考你呢，妈是老师，你是学生，快点的，快点的。奶奶也是学生，现在来，妈妈先考你，你回答。来，王楚玉小朋友，来回吃答吧。饭。对，真棒。这个，听话。真棒。这个，啥？人呢？好棒。这个，这个，仓库。真棒！这个，儿子，王曲玉小朋友回答问题，这是哪儿啊？这是哪儿？西藏。啊，这是哪儿啊？西藏。错，西藏。错。错，看好再说。不是。到底是哪儿？不是。这儿了，不是。看看，你看对了呢，妈到时候带你上地方旅游去。你留这边呢？就上这地方去，儿子这个毛扎脖子。来，快说儿子，这是哪儿？还没扣上。还没扣上，妈扣上。好，这个，啥？这是哪儿？王晨小朋河友，北。真棒！河北这个有一块儿是哪儿啊？中间夹着是哪儿啊？北京，好棒啊！这是哪儿？王楚云小朋友，来，老师提问你问题呢，这是哪儿啊？这是哪儿啊？王楚云小朋友回答问题，这是哪儿啊？小朋友，妈妈答问题，对，老师先听你问题呢，这是哪儿啊？湖南，这儿了，看着。河南，河南，不对，对。不对，你给我看，我是老师，你是学生，牛牛是老师，牛牛也是学生，你跟牛牛都是学生。妈妈先提问你们问题呢，来，毛楚一小朋友，看一下，你刚才回答的特别好了，这是哪儿啊？这是哪儿啊？这啊，这是哪儿啊？雨伞，不行，你儿子现在他不那啥了。你让爸爸提问你，在哪里啊？告诉爸爸吧，山，他知道，陕西，对，他说了，这呢，这哪儿的？快点的，咱俩还玩吗？还玩吗？不玩，妈妈不跟你玩了。这是哪儿？海，你提问一下爸爸。在哪儿，儿子？你自己说在哪儿？在哪？那啥，在哪里？丈夫。我看看，对，甘两肃，块吗？对对，呀、啊，两块是甘肃。这个，吉林，对，啊，我看看爸爸，看看是不是吉林？哦，这个，是吉林，湖南，真棒。哎呀，坐着，这个。坐着。王楚云，你来呀，快点的，我不跟你玩了啊！听话过来，把这个说完。你过来，你过来，快我点！下去了啊，妈妈备课去了。我背了。我不跟你玩了，你也不玩了，你不玩，我走了。快你点，过快来点，吧，快点，儿子！快点的，
那那我不拼了啊，我的图不拼了，我不拼图了。选这块吧，妈妈走不动山的狼。我走不动山的狼。这个儿子，你看听着好好看，这是哪儿啊？哎呀，掉！这是哪儿的？这是哪儿啊？你看哪儿啊？这是哪儿？这这儿。当铺。啊，这个妈妈拿这个呢。湖北山东。再好好看看。山东。山东啊，对。来什么？这个。这个。这是哪儿？湖北。对，我知道。那是哪儿啊？当铺。真棒！哎，这是哪儿啊？啊，山东。真棒！这是哪儿呀、啊？带长条儿。是哪儿啊？陕西。真棒！呀，这是啥？绿色的。这是哪儿？啥？这是哪儿啊？这是哪儿的？啊。看看。看看。这是哪儿啊？啊。这老奶奶家住的地方哪儿啊？河南。河南，真棒！妈，这个这个哪儿啊？哎呀，对，妈妈也去过甘肃。这是哪儿儿子？这是哪儿啊？啥？这是哪儿啊？宁阳。啊，对，这个呢？啥？这个呢？当兵。啊，谁当兵呢？牛牛。对，牛牛在哪儿啊？这啥地方啊？牛牛当兵。啊，这是哪儿当兵啊？牛爸爸在哪儿当的兵啊？这是江。江西，对，真棒。牛爸在江西当兵，对，真棒。这儿子，这是哪儿啊？啥？这是哪儿啊？告诉爸爸，这是哪儿啊，小朋友？这是哪儿的？儿子刚才都回答。安徽。安徽，对。安徽，对。这是哪儿子？辽宁沈阳。啊，谁在辽宁沈阳了？爸爸。啊，真棒。这是哪儿啊？啊，这是哪儿啊？啊，陕西。山西。山西。对，山西和陕西单独说，儿子。呀，这都说差不多了，儿子。放在这儿，放在这儿照着。这是哪儿的？这儿。这你看。呀，你看那是哪儿？啥？我不知道。谁说？不好。说对，哎妈，就剩这俩儿子，你全说对了。这个是哪？这个，福建，福建呢？哎，前一阵福建有个人咋的了？碰瓷了。为啥呀？嗯，喝酒了。他喝酒了，喝酒咋就碰瓷了呢？嗯，喝酒怎的了？嗯，喝死了。他骑什么了？他骑摩托车。哦，大摩托车是吧？嗯、是不是喝酒酒后驾车不对的，对不对呀、啊？嗯，哎呀。碰瓷，碰瓷挺可怜的，是吧，儿子？嗯，你儿子都说对了。嗯，这小块是什么呀？嗯，两下。真棒，儿子。他手里还有一个是什么？你手里是什么？手里还有吗？没有。那只手。这只手。啊，浙江。对，真棒。浙江，为什么你是浙江？你儿子，你太厉害了。这个是啥，儿子？哇，西藏，真棒！西藏好冷。这是啥儿子？蒙古。内蒙古啊。嗯。哦，这啥儿子？来看看、嗯，爸爸看看。啊。这啥？嗯。这啥？嗯。嗯。这啥？告诉爸爸。嗯。教教爸爸，爸爸都不认识儿子，嗯、你给爸爸看看，告诉。浙江。这个呀。浙江。对，浙江。哎，这小子，他又不认识字，他这是我也挺惊讶，这儿子挺厉害。嗯，是浙江。宁夏在哪儿啦？宁夏在哪儿？你找给爸爸看看。你找找。对。哪个？对。好。哎呦。你给爸爸放手机上，让爸爸看看。哇。嗯。真是宁夏了，这个字太小了。嗯。宁夏。你再给爸爸找两个儿子。我找这个。那是哪儿啊？在哪儿啊，儿子？在下边照。在下边照，在哪儿？这是哪儿？这是啥？这是哪儿？这是照相机能看着。嗯、你看看，你告诉爸爸这是哪儿？这哪儿，宝贝儿？拿手拿这个。嗯。
哪儿啊？在那里也能看着，你看都看到垂手了。垂手。对，垂手，这是哪儿啊？高爸爸。高爸爸在哪儿？嗯，荷兰。那到底是哪儿啊？荷兰。哎呀，好小，这是哪儿？荷兰。不对。荷兰。不对。对。你看这是哪儿啊？走了，我奶奶给你鼓掌。荷兰。来。荷兰。你要猜了儿子。荷兰。不是，这个是挨着哪儿的？辽宁。不是挨着辽宁的，你看这。这啥？这哪儿啊？在辽宁沈阳。还有辽宁。这念云。云南。是云南吗？是。是吗？是。嗯，是啊，是啊，嗯。